在加入慈济之前，我是在自选学习中心，我是学员。有一次因为会再无食饭，血糖较低，去到港口遐坐咧，昏咧，拄啊载落港口内底。啊，迄个时阵我想讲我伫困，做好困咧，但是我又一直在跟自己对话说，我刚才是在睡觉吗？我刚才在做什么？后来我才在跟自己对话说，我刚才是在外拍，我是在抵制群中心下耳摄影，我是在翕相。啊，我翕相，我今晚来刚刚我卡得脱水，那时候也意识到我一口气快没有了，那时候我就踢水上来，踢水上来之后，我那时候一刹那突然浮现一句近思语。行善行孝不能等，我今天栽落，我若不背起来，我明天没有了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够做慈济？所以隔年我马上加入培训，在104年受证，一直到现在。读者咧讲啊，伫水底，我都要问讲，啊，你是安怎起来？那就讲哦，无啊，就是伫水底啊，吼，那水底。是啊，那无去予伊迷去，水希望它就是发水浸润，在发水中来浸润，这就是会降哦。也那是呢，落去伫迄个污水的内底，那是吼、叫做木木朽，就是愈朽愈沉啦。那叫做污水，叫做污泥。入迄个污泥，污泥恁知无？唔是涂骹的落果啊梅尔，是迄个窟。迄个窟啊，就是一滴滴的沉落去，唔是亲像伫水底要救容易，是无容易，那就是一滴沉落去。这就是凡夫啦，凡夫的因缘呐，那是恶的因缘。好的人甲伊讲话，听袂入去，或者是有一点点啊因缘，他有因缘可以得到，但是呢，伊就会阁出现真多的逆境，所以叫做善恶拔河，这嘛是师父。常常在咧讲善甲恶啦，互相在咧拉扯。我无读册，我阁唔捌钱，我会当去感觉讲话予人听。我即落吼上欢喜，就是讲我伫阮家啦，啊，阮家对面吼有一栋迄款大楼吼，讲爱拆，有一个吼工人来伫拆厝的，伊讲阿嬷，我犯人啦。你去讲话吼，我听到你的话吼，我即马改过。啊，我讲我是甲你讲安怎？伊讲唔惊你做歹，惊你唔改。这是阮师父甲我讲的。我这世人哦，唔捌字，佮唔无读册，我佮会去感觉讲予人听。啊，佮有人来甲我讲，伊会认识我啦，讲我该救伊一条命。啊，我足欢喜的。咱呢，就是啊。人人拢一念心，清净的心啦。人人呢，都爱有一滴的清水。只要呢，人人一滴清水啦，一碗来呢，那是规光规红啦。这就是吼、做好事唔惊少，惊无做。那人生犯错啦。惊唔改啦，所以吼、只敢那惊唔改，唔惊伊犯错，犯错呢爱改。咱吼、平时爱甲心的方向笃定，所以定啊师傅一支手在遐比，那就是方向。啊，这个方向呢，就是咱爱有徛准。了解身体力行走去，那个心地风光，你有在走菩萨道啦，
咱家己呢回向转来，上重要就是回向给家己。做了后，你是不是欢喜呢？平安自在无？真平安，写得真欢喜，写掉了贪欲的烦恼。那成长了咱的智慧，这叫做平安自在。所以讲哦，学佛啊，啊是要求什么？无什么好求。讲法者无法可说。你讲师父拢伫咧说法，其实呢，讲讲咧嘛是搁讲倒转来，啊，都法都是干那伫遐。下恶众善，只是干呐，想尽办法，让大家人呢下恶，下去了无好的习气。那无好的就是歹，迄、那个无明，咱该下掉。要安怎样看好人起欢喜心，学好人对伊做好事，或者是咱家己。咱对好人，家己做好代志，后壁的人佫对咱，这呢叫做菩萨生生世世累积度众生。咱呢一举手一动作，心心念念都是一句好字，好啦，好人啦，好事啦，那成就一切。该转恶恶念，转恶啦为精，真呢，大家人拢做一个。哦，咱的脑神经啦，脑神经吼，那可以休困，你要甲叫醒吼，真困难。所以吼，咱要让咱的脑活用，所以咱爱去找好事来做。啊，找好事来，就是爱找。好人来做伴，找好人来做伴，啊，是不是人人天生拢好人？不是，因为咱拢凡夫，咱找机会甲靠转来，咱讲好话好听，那可以变化，伊也是一个好人，这叫做菩萨，在人群中去集群来，甲人家集我来。教伊做好事，这吼、哦，委员大家人拢已经伫咧做，恁已经伫菩萨行中啦。师父要甲恁讲，安尼就对啦，对啦，恁就安心，安心呢，恁就是继续一生无量，无量种一生，可以菩萨化迄种的烦恼家庭。的是非啦，咱呢该带入来呢，去发挥伊的良能，啊，予伊呢头壳正清楚，不要吼、哦、有迄个老人痴呆，不要让他失忆，唔通予伊失忆啦，吼、哦、失去了记忆，啊，你都爱一直予伊做，一直予伊做，予伊做得快乐，暗时好困，日时快乐。去做一挂真有意义的代志，这吼、哦，咱即马拢做会到，所以吼、哦，师父看到恁安尼，真正呢，菩萨无休息，菩萨袂当休息，那休息呢，菩萨会多多会断气啦。所以咱逐天无出去，嘛都爱手机啊提起来点点点，吼、哦，啊，甲大家人分享，叫伊看大爱。好、哦，啊，师傅咧讲的有听到无？啊，那恁有那啊？但是呢，教因讲哦，安怎做菜多素食，咱若素食吼，大家人拢会当素食啦。这吼、哦、是真正会发挥爱心，因为众生佛陀来人间度化众生。不是只说度化人生，我们都说众生，众生除了人的生命，还有其他的动物的生命，那
大家人爱用心了，好心积德，就是咱爱重视众生的生命，看到众生伫咧活啦，咱会真快乐。这呢，叫做智慧，心清净啦，专实心地。总共一句，时间咱爱把握，因缘咱唔通好失去，吼呀，因缘嘛爱把握啦，呀，咱爱发挥，发挥呢，咱的良能，咱要安怎样见人讲好话？那时间做主者，主者呢，就是叫做菩萨道。主者就是菩萨道，就是引人入主者啦。